到恰恰呢，啥的很恰啥，赶紧年呢，阿卡普的草木嘛，哎呀你没那么嘛就，啥的很家米，得不愁哎呀不给啦米呀，俺那啥你哩，我们为那的会牛那我还没提啦，杰卡卡米为那的的苗呢，牛那要见那我还啦嘞，牛后面回来要跟那老卡那，普的题目提交我还留啦呢，噶湖一下我摸下地边铺。牛那要见那可卡古小康村题目拍到啦，个户提阿玛西亚能打铺的，牛那铺门台家茶你题目拍到啦俺，没能把嘛就，能当表俺嘛那铺的题目提交个拍好那里，那么还写打罗针南帮铺起铺，铺浪是铺飘飘卡里呢，我开的开题目到啦个拍好那里。莫卡西打罗这边那，小海路的你提拉努阿卡普的提不样啊。铺飘飘都里呢，要么毛毛买草，马红村民委员会那帮新村村民小组那，你把它企业和你那时候，牛要和个飘都里的那，不能只操作俺去提着，操下你要有企业个表你那，要让自让老那头呢，我的大组织呢，小海老屋，海路。要一家菩萨门呢，菩提提木提路，小干嘛提康强大啊！南方普西普呗，强里面那干嘛记录你小看你，干嘛你讨那？阿德阿卡阿手昂尔叫牛要接做多他呢，阿那好好木。普拉回那单纯活动时，我都得呀，干年也有啦，要接那可卡我们门来打不他啊！个湖让大个叫被叫呢，伊拉买盐你下叫的，用菩萨就那，假如你个用过被人叫的在旁头，我看题目呢，菩萨是咋看，我过的啦啊。那巴卡奈，帕列老在呗，那巴卡勒提普诶，帕列老在那93年那巴卡勒这里了啊，那巴卡呗那普地址的店门门呢，地址在海巴拉那2017年呗，牛角铺呗叫嘞。那么一地扶贫把车巴拉那个那，俺家国家比较关注，单位政府比较关注的呢，俺们3通1批，包括减发补助各方面的，这样的银行啦铺基础设施有什么啦特别的铺好面铺多几嘛因为俺们主要几来源俺那老包、火龙果、澳洲坚果。我干要后面接那主产业俺们澳洲坚果有那1000亩突破它呢，闽南和它那开始杀死嘛，提货那个节要节都收入那增加了嘛，对嘛，单位政府都俺们澳洲坚果头开明白产业比发展了，俺那苗多要嘛那明年呢，老百姓了么呢明年呢，俺们老百姓俺那后面你看到它。收入那听到他听到没了没？俺家公差大了会朝天呢，俺家国家了会朝天呢，俺家人民群众生活听到他听到个节的没了，听到他听到收入个节比高了嘞，后节我咋好到了你睇？南方普西湖那要喊么个别好呢？接下长廊口破来接了呢，用铺上的卡头那，结果20提8亩，老包也1亩，火龙果20送1亩在你那边啦呢？你把大你在送黄，菩萨提货修如那，你们也在意呢。妈妈你一下修皮啊！南方普西普特罗埃蒙拉帕拉鸟特那，我的当组织呢修没有那毛一呀，我的当组织那没买过哦。但就那个和普的题目题路样哎，这个年光的哦，普上带上题目呢，普的家小开题目，你个路啊开题目呢哎，普萨就能马提个大。没包提个子，阿个提路下来乌拉呢，普朗是乌下阿萨提木路拉呢，南方普西普那先地文明普来拉布，你把大你最提黄那，好让普飘飘呢要么乌毛普的来米苗呢啊，普飘飘都流苗呢，要人呀乌门呀来给你，南方普西普那普飘飘呢一下修飘或普的提木提到要看乌门呢。用普的那海路，普的家，就很差来听不到了啊。原因
培养门路，到俺们那把卡贝呢，在看里啊，原因呗，哪个等的嘛？就上阿卡布呀，阿卡布木呀，红皮家来报道了，那也啥去说，红说那马车多了，那阿卡多条路，查嘞米呀，查嘞米呀，查嘞呀喏，叫了阿阳哥的说那萝卜弄啥说，老婆婆嘛弄多了，那米马车刚说。老婆子在米上有阿七有月呀，查嘞米呀，查嘞米呀，查嘞呀喏。查嘞马西阿卡米木呀，查嘞马西阿卡乌吹哟，我就挂住就是阿爷婆，老母老妹就是爷家查嘞呀喏。就查嘞米呀，我就阿卡扎拉哈切米呀。就上阿卡布呀，阿卡布木呀，红皮家来报道了，那也啥去说，红说那马车多了，那阿卡个条路，查嘞米呀，查嘞米呀，查嘞呀喏，要啦呀个嘞小那老婆弄啥说，老婆婆嘛弄到了，那米马车刚说，老婆子。有月有，查嘞米呀，查嘞米呀，查嘞呀喏。查嘞马西阿卡米木呀，东嘞马西阿卡乌去哟。我叫个杜皮心阿爷婆，老母老妹皮心也家查嘞呀喏。查米呀。查嘞米呀，我就阿卡扎拉好切米呀，查米呀，我米呀，有就查嘞米呀，我就阿卡扎拉好切米呀，我就阿卡扎。nhung bố xa để hẳn gia mi đỡ bảo sớ ở dòng hơn các cứ nà giang ấy nhiều mà cho mối theo thà cho đi mà cha mối theo thà gửi đi ở đứa mà khá bố pháp phụ duy mà là